啊，分别是德国、苏联、日本，他们最辉煌的时候，制造业是美国的70%，就2/3，然后就超不过，然后就最后整趴下了啊。他们中国啊，10年悄没声超过美国了，然后呢，同年发电量超过美国，这是不得了的。很多年以后，中国完全崛起，我们会回过头来肯定，2010年是一个转折年，因为这一年中国的制造业总量超过美国。咱们中国知识界啊，还有舆论界，坦率讲，那一年是有问题的。那一年集中在一个问题上，说中国的 GDP 超过日本，那个东西是一点不重要的，重要的是制造业超过美国。可是我们没怎么讨论，视野知识都不够，就说明这个问题。那个中国知识界，我觉得多数人呢，其实还是生活在农业文明时代。就中国已经进入工业文明了，他们还生活在农业文明时代，是吧？这是现在一大问题。所以我们的理论就落后于实践嘛，它无法解释实践，而且经常拖后腿。中国制造业截止到今天，它的结构是相对落后的，因此我们制造业的附加值是较低的。附加值较低的情况下，我制造业总产值是美国的150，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生产的量是天文数字。哎，在人类工业文明历史上，没有任何国家年干产量达到2亿吨，最高的就是斯大林的苏联1.8亿吨。可是咱们中国，2015年，不算各地隐瞒的钢产量，我们的钢产8.3亿吨。另外就是除了我讲的低端啊、水泥啊、钢铁，实际上我们有高端产品出来了。就是如果大家关心计算机，应该知道，这个我们的就是高速计算机参加500强盘位，现在已经跑到世界前面去了吧？我们2001年呢，参加计算机五百强评选，竟然落榜了，因为中国最好的计算机过不了那个及格线。最新的500强排位，我们跟美国并列第一嘛，都是171台。这个在人类历史上很罕见的。坦率地讲，中国的工科男竞争力是可以的，中国工科男要有点信心，知道吧？他真做得真挺好的。而且不光是我们量跟美国齐平，关键是我们就是第一名，连续6次是天河二号第一吧。今年呢，上半年被赶到第二去了，但是取代它的是另外一台中国的计算机神威，天河屈居亚军，它第一名还是中国人，还是中国的啊。所以不光是简单说我们那个就是一般的量啊，它高科技产品也出来了。那么还有一个，就中国产业体系的完整性是最好的，是不是？这个国家从造火柴到造火箭都自己造，实际上只有这个国家有这个能力，知道吗？体系的完整性就是你的力量啊。第三个，是不是中国的学习能力世界第一？这其实反映，就学习能力反映两个东西，一个呢就是逆向工程能力特别强，还有一个在经济学上，就是你在利用后发优势方面用得非常好。这三点啊，就中国这个工业的块头大，体系完整，然后学习能力强，应该没有争议吧，对不对？哎，它确实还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战略对手。当印度出现什么样的现象，或者说它解决了什么样的问题的时候，印度就会开始崛起，成为我们中国需要关注的一个主要对象。印度呢是这样的啊，就是它现在跟我们比呢，有一个很大的优势，就是人口增长很快啊。那个原来大家预测大概还要7年吧，超过我们，但是现在由于我们人口降得特别快，好像最新的数字是去年嘛，就今年2018年，我们新出生的小宝宝啊，不到1500万人了，去年还是1700多万吧，差不多掉了300万。另外老人呢，走了超过1000万，这都是很有标志意义。就建国以来，从来没有一年走1000万的，今年过了1000万，所以可能我们人口崩塌的速度比我们想象的快得多。所以呢，大概在不远的将来，印度就人口超过我们，这是一个情况。第二，它现在外部环境很好，因为全世界西方都服它。还有一个呢，是过去我没有注意的。那个昨天跟一个朋友吃饭，他刚从印度回来，他就现在发现，就是印度人民党啊，实际上有点学中国共产党，这个他的组织力很好，入党也得申请，挺严格的，然后发动群众，基层动员，那个支部到连队，他也搞这个，
这个呢是我没有想到的，因为原来我觉得印度一个缺点就是组织力不行，嗯，人很多组织不起来。对，那现在如果我这个朋友讲的情况现象啊，就是一部分中国的右派知识分子、自由派知识分子是否认中国崛起的，他们认为中国是实力比以前强，生活水平比以前高，但是认为中国的问题大于成就，是不是中国很多往上的工资是这个观点，对不对？那个说中国那个有成就他也不否认，但是呢他说你的问题更多，问题大于成就，所以他们本质上否认中国崛起，他觉得这个问题最后导致那个成就被摧毁啊。所以这是一个现象，一群人啊，中国的右翼知识分子否认中国的崛起，但是美国的战略界是真的感觉到中国崛起了，而且感到压力了，所以现在用很多资源来对付我们了，是吧？那个，所以出现一个什么吊诡的现象，就是一部分中国的精英真诚地认为中国不行，一部分美国精英真诚地认为中国很行，是不是很吊诡？所以我现在有个政策建议，就把这帮中国公司想办法给赶到美国去算了，由他们去跟美国做工作，知道吧？啊，让他们去说服美国的精英，告诉他中国真的不行啊，然后让美国就放心嘛，就不整我们，不挺好嘛？矛盾就免了，是不是？那个，这个中国天天在中国这里啊，这个指责我们啊，损伤我们的信心，那个没必要啊。我建议把他们鼓励他们出去算了，就直接送到美国，然后要他们去跟美国做工作，这个。好，问题在于哪？问题美国的精英呢？那个他们实际上是很清醒的，他根本不理那些中国公司，他就认定中国行了。那美国的战略界认为中国起来了，其他西方国家的精英也认了。认了以后呢，他就开始研究我们。研究的结果，他们现在承认中国的现代化模式就是跟他不一样。中国现代化很多不一样，第一国家性质不一样，所有西方国家都是标准的现代国家。现代国家是什么形态呢？叫 nation state， 叫民族国家。然后他们现在发现中国啊不是民族国家，中国是 civilization state， 中国是文明型国家。中国不是简单的因为血缘搞在一块，而是因为对生活方式的认同搞在一块的。所以韩国、日本、越南他们是可以归到文明国家，中国归不进去。所以国家的基本性质就跟西方所有国家不一样，因为在中国这个国家治理和国家发展方面，中国共产党起的作用无与伦比，任何西方模式里面没有这么一个同类的组织。来了，就 racism 回来了。 racism 在二十世纪被认为是很糟糕的一个东西，对吧？因为大家都知道希特勒主义后面就是种族主义，对不对？对吧？希特勒他依据的就是种族主义嘛，所以种族主义在战后是得到压制的，但最近又回来了，看到没有？我在纽约待过，那纽约待了快一年半，老坐地铁，那个时候穷嘛，没有车，坐地铁，天天坐地铁。纽约地铁是那个人种很丰富的，纽约地铁就是人种博物馆，什么人都有，知道吧？但是纽约地铁最近出了好几个事儿，就是那个，就是当地美国人，这里面有白人，也有黑人，会突然冲到一个亚裔面前，吼，说你给我滚回中国去，那个，然后有好几个视频出来了。为什么这视频出来呢？因为被吼的那几个人呢，恰恰不是中国人，知道吗？他是日本人、韩国人、越南人，所以他们很委屈，说我也回不去啊，知道吗？中国人脾气好，吼了吼就算，就神经病啊，就不理他就算了啊。但是那几个老兄特别委屈，知道吗？说我把美国当祖国，他不要我，要我拱回中国去，中国又不要我。但这个其实是不好的，对不对？他不是人为的引发的社会矛盾。这就是第二个乱象，思维有一些不正确的东西啊，堂而皇之回来了，是吧？啊，第三个就是国内政治，现在是不是各国现在啊政治气氛都不太对？这个你们应该有印象，这一两年是不是世界上很多国家骚乱比以前多，对吧？这个骚乱多呢，其实呢就是下面讲讲对整个中国的影响。他们中国呢是这样的啊，首先呢我们承认我们中国整个国家在应对疫情的过程当中也是受损的，因为不仅是武汉、湖北封城，别的地方也封城啊，所以我们是不是一个
中国人很珍惜的假期春节没了，对不对？然后个人自由受损啊，很多活动搞不了，所以我们是有代价的，这个。然后经济受损，就是整个服务业打击很大，很多搞，我看有经济学家认为，就是光是那个餐饮这一块损失了5000亿啊，其他各个方面啊，这个损失都很多。我看有个数字，是我比较尊敬的一个经济学家，他估计啊，大概我们到目前为止整个损失5万亿人民币，就是去年 GDP 99.8万亿嘛，就是我们算100万亿吧，5%，去年的 GDP 损失了，对不对？服务业损失最大，制造业、外贸都有一定损失，是吧？这是我们面对的现实，哎，社会生活受创，经济损失啊。但是呢，这个，应该讲有失，但也有得啊。一个呢，就社会方面呢，其实呢，有这么一个得，就是我们那个总体来讲，老百姓的自信心是上来了，社会凝聚力是上来了。你就看这个各地啊，就是援鄂的，就是援湖北的那个医护人员回去的时候，各地湖北老百姓很感谢那个当地也是把他当英雄对待，是吧？有些场景很感人的。就中国人呢，这个在这个疫情之后啊，应该讲呢，社会凝聚力、社会自信心是上来了，党和政府的信任度，就老百姓对党和政府的信任度是上来了。当然这个抗疫过程当中舆论场很复杂啊，所以舆论场很撕裂，但我认为那是表象。这个总体来讲，我觉得抗疫之后我们国家的人心是往一块聚集的，对吧？那个4月4号清明那一天不是全国公祭嘛，有些很多场景很感人的，比如上海有一个环卫工人，对吧？就他一个人，没人任何人，他就站在那树木啊致哀。还有咱们北京，还有就是北京，就咱们东三环这个地方，有个小姑娘，是不是要她爸爸停车，她自己下来向天安门那个方向敬礼啊，很感人的。